我怎么能在你树里阿秋的又来一个帮手，我可没什么耐心了。把他放了。狐狸是你，啊，谁呢臭鹰，你卑鄙你无耻，竟然又对我使用媚术。虽然香囊是多数女子喜欢的，但是我更喜欢阿英。会喜欢香囊吗？我还是去问阿英吧。我难道吃醋了？嚣张的很吗？原来也害怕疼啊！我不是故意的。若有一天你清醒过来，是否还会记得我？还是说从始至终你就是一个恶魔，终究受作孽的人？阿九，走！我让你走，走，快走！